温就是这个屏，就是触摸屏上面有写这个这些中文的中文字，然后这自动启动，然后主机点动，自动启动的话你点一下，它整个机台就会动，然后这个再按一下它就停止。主机点动的时候，就是我们方便调机的时候可以用，说点一下，然后想走到哪里就走到哪里，这样子，可以连续着点，然后中控点动是外带的。就这样一直拉，然后是参数设置进去，密码是6个1，然后这边参数里面有敲打那些定量参数，这些都我们就出厂的时候都设计好的，但就是说过去的时候最好也是拍一个照保存下来，到以后就是说怕这个被人家调乱了，方便就是找回数字。然后这边功能的话，这有个包装跟标选择。这个就深标跟浅标，就根据你的，就是说你的磨呢，黑色我们深色的东西就选择跟深标，然后浅色的就跟浅标就好了。然后这边有个定点停机，有选择开放，这边关闭，然后开放，然后敲打也是开放着。然后这个有个位置的话，也就是把这个数字都记下来吧，到时候好那个好找回数字。这也没什么，然后这些监控的话，就是说监控那些 PLC 那些输入点那些东西，然后就返回就好了。像这个温控表的话，这边有个 set 键，就设置一下。如果你就是说根据膜的情况，然后设置温度，就这边是先按一下 set 键，然后它这边会跳的话，你按这个上下，它也可以跳，然后再按一下确认，这边它温度就可以加，这个也是。这个是贴标，这是上中风下横风，然后是下中风下横风，就都有贴好的。然后这是急停开关，然后这是启动开关，然后这个是总开关，关掉了整个就没电了。